这又是网络上找到的宝藏。大家好，我是 Paul， 回到最后英文一起读，这里有31个，我不知道讲不讲得完呢，那我们尽量啦。就是很荒谬的这个用字遣词很奇怪的一些报纸的标题。好， so without further ado， 我们就直接跳进去看。第一个就让人笑死了，这个标题说的是 Students get first hand job experience， 我特别把它念成应该是正确的版本。学生得到什么？得到了第一手的工作经验。所以如果今天你讲 first hand， 就是第一手的，所以第一手新闻 first hand news 这样子。 I heard about something first hand， 就是我是第一个听到的啊，所以是 first hand。 那所以当然也有 second hand， 我们知道这叫二手的，所以 first hand 你可以说是一手的，第一手消息之类的。所以学生就可以得到 first hand job experience， 所以就是初次的工作体验。那可是这个会被人家读成什么呢？ Students get first hand job experience， 这整个就烂掉了。学生得到第一次的 first hand job，就是用手帮人家敲敲敲。OK， 解释的这么清楚，所以学生初次替人手交，哇，这整个超级烂，乱七八糟。这就是第一个，哦，这怎么会用这种下这种标题？我觉得其实说不定是故意的，因为你一看到就觉得，哦，马上骂，可是骂归骂，但是又觉得这个实在太酷了，然后就会分享给人家听，所以这种东西就会 go viral。所以在以前没有网络的时代，要是今天报纸出现这样的标题，你一定会跟人家讲，哎，说不定才增加报纸的销量呢。You never know。好，往下看下去，下一个 ，homicide victims rarely talk to police。为什么这很奇怪，或者是非常的 absurd， 就是很荒谬。homicide 是杀人，就你可能讲 murder， 但 OK， homicide 算是差不多一样的事情，但 murder 是谋杀了，他有讲到意图的在里面这样子。所以这个 homicide victims， 也就是被人家杀掉的这些这个受害者，很少跟警察讲话啊，人都死了讲三小。really 就是不频繁，很少，所以很少跟警方说话，什么鬼？来，再来。We hate math. Say 4 in 10, a majority of Americans. 对，我们讨厌数学，十个人里面有四个这么说。然后他再加一个 hyphen， 美国的大部分的人，美国大部分人讨厌数学，十个里有四个，十个里如果有四个，那就不是大部分。It's not a majority, that's a minority. 所以这两个字，一个叫 majority 就是大部分 ，OK？Minority 就是少部分。所以，社会上的 minority， 我们有时候甚至就可以把它称为是社会上的少数民族。好。那特别有时候讲到有色人种，我们说它叫做 colored minority。OK， 那可是你如果讲 minor 这个词就又不一样意思。如果你讲到 minor 的话，那一般指的是未成年的人，说 somebody is a minor 表示他还没有成年。OK， 那 racial minority、colored minority， 有色人种或之类的。OK， minority 好，所以这没问题。下一个。Breathing oxygen linked to staying alive. What a news. 大概不是 a news 啦，所以 what an interesting piece of news. 所以呼吸氧气跟后面这件事情是有连结的。什么连结呢？保持活着。啊，废话。OK， so breathing oxygen linked. 所以顺便讲一下，就是报纸标题的一个概念，它通常 be 动词是不会留着的。所以这个的 linked 其实是被动的，只是 be 动词被省掉。所以要是今天还原它的样貌，就变成 breathing oxygen is linked to something。OK， so breathing oxygen is linked to staying alive。那后面为什么叫 ing？ 因为你连到的东西是名词，所以跟什么东西做相连。to 后面要接的是名词，所以你只好把 stay 变成了 staying。OK， 好，这应该没问题。再来 ，statistics show。That teen pregnancy drops off significantly after age 25. OK， 对，数据显示，调查数据 statistics 这个字不好念，有时候我们就讲 stats， 像这个今天晚上林书豪打的成绩怎么样？今天林书豪的 stats 是20分、10篮板、3个助攻之类的，那就叫他的 stats。
所以 statistics OK， 所以数据显示，研究数据显示 teen pregnancy， 我们称这个叫做就是就十几岁的年轻人的怀孕啊，那高中生的怀孕或之类的，那因为他还是一个十几岁的青少年。那你说 teen 是什么时候开始啊？ teen 的话原则来说是从13岁开始，因为12岁是 12， 那到了13才有 13， 才开始是那个 teen， 然后 14 15 16 17 18 19， 接下来就 20。所以所谓的 teen 就只有从13岁到19岁，你过了20你就不是 teen 了， right？ 所以数据显示 teen pregnancy 十几岁的人怀孕，到了25岁的时候呢就明显下降，25早就过了，你过20你就不是 teen 了，你在那边过25岁就下降，这数学不好大概是。再来这个字，第一个你它的发音啊，就你如果它是大麻啦，你看到这里有 J 在里面，所以你如果把它念成 Marijuana 是 OK 的，我听过没有问题，不用跟我争辩这个，因为真的有人这么念。可是也有人就把这个 J 的音完全 drop 掉不念，所以你念成 Marijuana 也是很 OK 的。事实上我会觉得 majority 的人是这个念法， Marijuana 是比较少的这样子，也可能就仅限某些区域。所以 Marijuana issue，所以这大麻的议题 send to a joint committee， 那这其实没有什么问题，说真的，因为所谓的 joint committee 是真实存在的一个东西，就是我们讲说那种那个立法院有一些那种委员会啊或之类的，好，调查委员会或什么这些的，那委员会有时候会有一些合作，对，某某委员会跟某某委员合起来一起去办一个什么东西，所以它就可以称为叫做一个 joint committee。 但是有趣的是大麻烟也可以叫做 joint， 所以你卷卷卷卷的一个什么东西，卷了一个 joint， OK， 所以大麻的议题就送到了一个 joint committee。 所以这里的 joint committee 到底是我刚第一个讲的就是所谓联合调查委员会，还是一个大麻委员会，专门处理大麻的委员会呢？所以这里就双关，就是好，听懂就好， OK 了。再来是多伦多新报的 Toronto Star， 96年，我那时候还在多伦多的。再来 ，China may be using sea to hide its submarines， where else？ 就讲中国可能会使用海洋啊 ，China may be using sea， 用海洋干嘛呢？藏它的潜水艇，不然潜水艇还可以藏在哪？当然在海里，不然呢？好，这应该不太需要解释 ，it's pretty self-explanatory。再来 ，Federal agents raid gun shop, find weapons. Federal agents 就是我们有时候讲 FBI 啊。那如果你不知道的话 ，FBI 叫做 Federal 就是联邦的联邦调查局嘛。Federal 那 B 是什么 ？B U R E A U 这个字念作 Bureau， 那 Bureau 就是办公室，或者有时候翻译成局。所以联邦调查局那个局。那其实本来是法文字，就是书桌。那书桌延伸成了办公室，所以 Federal Bureau of Investigation， 所以中文翻起来真的就是联邦调查局这样子。OK，FBI。那另外有个叫 CIA， 我们有时候称它为中情局，对不对？它叫做中央就是 Central， 情报呢，我们叫它 Intelligence。不要把 Intelligence 以为这是智力而已，不是，它也可以翻译成是情报、情资。那最后这个局呢，它用的是 agency， 所以 CIA Central Intelligence Agency。那它的分别是什么 ？FBI 原则上管的是国内 ，CIA 则是全球的事情。那么你知道美国插手全世界的事嘛？所以 CIA 就是管全球的这样子。好，所以这边的 Federal Agents 没问题。所以联邦调查局的这些探员们，他就 raid。那这里的动词就是 raid， 什么意思呢？就去。破获啊，踹开一个地方，然后查起什么东西，就叫做 raid。那怀疑这里有毒品，好，他们就弄好，然后可能还有了搜索证什么之类的，然后就哇，就带着警力去把它包起来，然后一声令下踹门进去，这样就叫做 raid。所以 federal agents raid 枪店 gun shop。那你知道美国枪支合法，所以他们去 raid 一个 gun shop， 好像没问题啊。逗点后说了找到武器。这有什么好笑的？当然好笑啊！
它是 gun shop， 里面当然有武器，不然嘞，你以为里面在卖糖果吗 ？OK， 所以这个标题就是下的非常的没有意义，大概是这样子。OK， 再来，再来讲的是那个戴安娜王妃的新闻。所以 Diana was still alive hours before she died， 不然嘞。所以在戴安娜王妃死掉前的几小时，她还是活着的。So Diana was still alive hours before she died。那你知道她是什么车祸之类的罪状造成她车祸死掉这样子啊？几小时前活着，不然呢、欸？对不对？好 ，Anyway， 下一个，这个是某个那个太阳报，一般来说。太阳报都是比较偏小报一点，比较是比较 tabloid 一点点。Man kills himself and runs away， 所以一个家伙自杀，自杀以后跑掉了，自杀以后还能跑，不知道这新闻在说什么，算了。第十个，这个是废话。A nuclear explosion would be a disaster， 不然嘞，nuclear 核能啊，核子的啦啊，所以核子爆炸 ，nuclear explosion。会是个灾难 ，would be a disaster. What else, right? 那讲一下这个 nuclear 这个字，我们看得很清楚，就是先是 nuclear, right? Nuclear. 但是很多美国人，包括像是川普总统，我如果没记错的话，还是另外像那个什么 Jesse Ventura 还是谁的，我不知道 Joe Biden 是不是这样，就他们会念错，他们把 nuclear 这个字会念成 nuclear, nuclear.啊、你自己仔细听你就知道了，念成 nuclear， nuclear power， nuclear 其实是 nuclear、啊、但这你我们也没什么资格纠正人家，讲错就讲错了，但的确是讲错了，就是好。我觉得这个被印刷出来应该是他们的那个报纸出了纰漏。好，那这出的纰漏就是，那这边是他的标题，那这是他的报道，讲的好像是什么救难人员之类的。那这个标题说的是 Think of a headline 56 point bold headline， 这什么意思？我猜就是成总编辑他把这一个新闻下达命令给他手下的人，然后跟他说你想一个标题出来，那字的大小要56点。好，你知道那个字的大小是有用点来分的，对不对？所以一般的那个交报告的时候，好，我们讲说，交一个论文上去，交报告，学校、大学，那教授都会特别注明说，你的这个字就用12 point， 所以12点就是最标准的，而且它的那个字型一定要用 Times New Roman， 所以这是一般的学术论文一定会用的字型以及字的大小。那甚至有的教授会说，你的边框什么之类的，一定要像例如说一个英寸啊，或者这些的，因为学生会作弊，什么作弊呢？就例如说啊。我写的字有点少，可是这个报告必须五页或者十页，你怎么拉到五页或十页？你真的想要塞一些字进去，塞不进去，就你就把字体大小调成13、14，那眼尖的教授会看得出来，那有的教授看了也懒得理你，所以那说不定你真的经过这个调整，它就可以变成，例如说 4.6 页，差一点就满5页，它就 4.6 页就变成 4.9 页，就真的快到5页满了。因为以前都做过这种屁事啊，所以56 point 这样就懂了。那 bold 就粗体字，所以我觉得这是下达一个命令，想一个标题，然后要用56点的粗体字啊的一个 headline。结果不知道为什么他交代这个事情的这个人没有想出标题来，结果报纸就印出来了。我觉得这就是这个错误的结果了，这样子。好 ，anyway， 第十二个 ，World Bank says poor need more money。不然嘞，所以 World Bank 的世界银行说什么呢？穷人需要更多钱，不然嘞 ，right？OK，、okay, 所以这个标题也是蛮搞笑，大概也是自己可以解释。再来，那说的是 Bugs flying around with wings are flying bugs. What else？OK，、okay, 所以飞来飞去的虫虫，就是有翅膀会飞来飞去的虫虫，就叫做会飞的虫。所以、so, 如果今天要把它还原成原来的句子，一样是个 be 动词在，就有了，对不起。所、so, 以 bugs that are flying around， 所以是冠带句会省掉 ，with wings are called flying bugs， 就这样子。OK， 好，14，
这个应该也是他的这个就是沟通出的问题，然后这个标题根本没打出来，他就打了一大堆乱七八糟的字 ，FHG FHDF DFDF DFG FG 什么鬼的这样啊，所以这个应该就是错误的东西，就是犯了一个错了。简单来说，好，再来，这个好笑一点，有意义一点，说的是 One armed man applauds the kindness of strangers 。好。那就讲 one armed man 是什么意思？就只有一只手臂的男人，所以他独臂，他另外一只手不知道怎么了，总之就是没有另外一只手臂，他只有单只手臂。那我们复合形容词是这个概念，我们以前当然讲过不止一次，不过也知道时不时应该要复习。那复合形容词只要是有牵扯到身体方面的东西，不管它有形无形，我们都要放第二个字，然后把它变成被动的，即便它不是动词。也把它当成动词般变成被动的，像例如说长腿的人，我们就叫他 long legged， 这样子。那因为发音的关系，要重复字尾。OK， 啊，如果说你今天，像我们知道你思想很开放，open minded， 你看 mind 这个字没有实际的存在的形体，可是因为它跟人有相关，所以要放第二个字，把 mind 加 ed， 仿佛它是一个可以被动的动词 ，open-minded、closed-minded， right？ 那甚至还有说，你这个人很冷静，那前面是个 cool， 没问题，那后面加头，可头也一样加 ed， cool-headed， OK， cool heads prevail， 啊，这样是名词了，对不起， cool-headedness， OK， 所以这个 one-armed 就它只有一只手臂，那下一个字就这个动词叫 applaud。Applaud， applaud， 它的名词是 applause， 什么意思呢？就是鼓掌。OK， 鼓掌。那顺便多讲一下，我们有时候看到什么表演什么干嘛的，下面的人起立鼓掌，起立致敬。那个就不用 applause 这个词，我们叫它 standing ovation。好，就站起来鼓掌这样。哦，谁谁谁终身成就奖，哦，全场观众站起来鼓掌。So they gave him a standing ovation。OK， 那 applaud 呢，就是拍手这样的。所以，一个手臂的男人，他就替后面这个东西鼓掌加油 ，applaud the kindness of strangers。所以，陌生人给他的一个仁慈好对待啊，例如说，有人让座给他或干嘛之类的，哦，或者替他提一个很重的东西，因为看他只有一只手臂，那他就哦，好棒啊，谢谢你，好，谢谢你帮我，所以他就替他鼓掌。但你大概听出来这荒谬在哪里？一只手臂的人怎么鼓掌啊？三小，他只有一只手臂，他怎么 applaud？OK，、okay， 好了，听懂就好。来，再来十六。Tiger Woods plays with own balls. Nike says. Nike 说什么 ？Tiger Woods 你还记得吗？老虎伍兹，高尔夫球手，一度是世界上最厉害的高尔夫球手。好，现在就呀，我记得一个笑话，这笑话还蛮有趣的。就是他牵扯到三个人，第一个就是老虎伍兹 Tiger Woods， 第二个是美国著名饶舌歌手叫 Eminem， 痞子阿姆，第三个人姚明，中国的移动长城。这个笑话说的就是这个世界怎么了？这个世界已经乱套了。怎么说呢？打了高尔夫球打得最好的是个黑人。一般来说，高尔夫球被认为是白人的活动，白人的运动，所以在那个老虎伍兹称霸的年代。他事实上是黑人 ，so the best golfer in the world is black。那最好的饶舌歌手 ，rapper， 那一般来说 ，rap 是黑人在做的事情 ，but 在那个时候 ，the best rapper is white， 是 Eminem， 是痞子阿姆 ，and the best basketball player is a Chinese， 最高的或者说最好的篮球选手竟然是中国人，是姚明，所以这世界怎么了 ？OK。好，所以这有笑话这样。那这到底在说什么？就 Tiger Woods plays with own balls， 就是说老虎伍兹呢，他要用自己的球来参加比赛，所以带着自己的球来参加比赛，这有什么好笑？因为这个 balls 这个字还可以指的是男生的蛋蛋，所以这句话其实你也可以把它看成老虎伍兹玩自己的蛋蛋。Nike 说，好，所以你说好不好笑？我觉得还不错了。All right。好，我们一集就先短短这样，我们再切成上下集，所以我们今天先到这样。
那我们这个把下半集改天再分享出来给大家。OK， 好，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